Kung Fu Panda. It was all me. I'm 13. Deal with it. 妈妈顿时大怒，见此家人们连忙准备封印仪式，妹妹负责将她引到圈里，然后扭动着小屁股吸引妈妈。妈妈见此气得将妹妹踹飞，妹妹直接跳到妈妈脸上。Well, sorry, I'm not perfect. And sorry, I'll never be like you. 然后一个冲刺将妈妈撞倒。眼看红月就要落下，妈妈却因为倒地不在圈里，妹妹连忙过去拉她。外婆见此也变身帮忙，阿姨们也紧随其后，用力拖动妈妈，之后开始吟唱。然而人数太少，声音不够大。这时朋友们用会场的麦克风伴唱，偶像们也来帮忙。最后仪式终于启动，这次大家一起进入了竹林。